掉皮，这皮的，这皮的节目，哦，大哥，这皮的。哇，这栋头墙啊！不是，里面长了好多那个草，好多那个芒草。哦，给它割到了。哦，天哪，天哪！哇塞！这。大头，小蜜蜂的坟头草又长好高了哈。啊，这个糟老头子，房东又来了。大石头，哇，有蚂蚁，这个蚂蚁算少的了哈。嗯。爆头。今天晚上估计鸡腿就稳了哈，开盖有奖，敬请期待。知道什么意思了吧？沉沉闷闷的，知道什么意思的吧？啊，爆桶啊！哇哦，掉皮，这皮的节目，哦，大哥，这皮的，哇，这栋头墙啊，不是，里面长了好多那个草，好多那个芒草，哦，给它割到了，哦，天哪，天哪，哇塞，这估计要很凶了，哇，爆桶啊，爆桶，来，快点，哇塞，好多蜜啊，这房东失散了，整块都是蜜，哇，整块都是蜜。上树喽，上树就上树吧。照样子的话，那个草一长的话，一动它就掉出来了。嗯。它还上了锁，还锁上了锁头。嗯。你的小蜜蜂全部上树喽。上树，乖乖投降就好。上树挺好的。乖乖投降最好。我在这里来结团了。哇塞，一下子就掉下来了，里面是被那个草搞到了，被草长到了。沾到草了。大型翻车现场，是不是？大型翻车现场，小蜜蜂上的锁啊，那个手上好像搞了一针在那里，无所谓了，无所谓了，无所谓，无所谓，谁会爱上谁？哦，看起来好像是双色蜂哎，是不是？不是，你这还要弄不出来哦，这个草爬到里面去了，原来是你们在搞鬼。嗯。本来老头子收蜂拿蜜很漂亮的，你们找些草进去。啊，看到没有哈？哦，满桶哈。满桶爆桶的。来了。哦，还可以啦。有蜜啊。有蜜。有蜂蜜。哇，留下了好多蜜啊！快点。真蜜漂亮，老头子今天发财了，发财了，这个发财的要被人打哦，这个说发财要被人打。嘿，球来了哈，没多少蜜，这个哈紫皮漂亮，发不很多，那掉了一块大蜜，掉来掉去不就都在桶里吗？没有，掉到外面来了。掉到嘴巴上去，按掉它。哇、哦！不是蜜鸭子就没那个激情了、啊。紫鸭蜜。没那个激情了、啊、哦，还可以，不是蜜鸭子，那个蜜。哇塞，可以哈、啊。嗯。虽然不是大的紫那个蜜鸭子，但是也是小有风概蜜啊。对。
哦，可以可以可以，马马虎虎啦，还行啦，嗯，过得去啦。兄弟们，准备好了吗？准备来货啊！嗯，漂亮一点的，哇，晶莹剔透啊！可以啊，嗯，还行哈 ，beautiful， 嗯，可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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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干净，漂亮。这块可以，这块可以，可以可以哈，这块米你看，哇塞，看看看看看，漏完了，漏完了，闭住，哦，这个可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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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哎呦，哦，干干净净，漂漂亮亮。小蜜蜂啊，别吃了，别吃了哈！房东收住了哈，回避一下呗，给个面子。喂，没了，就这么一点点。嗯，小小的点点。没什么蜜了。但是这蜜漂亮啊，这蜜百花香味。好，盖起来，盖起来，我要给小蜜蜂吃了。哇，两小盒草蜜啊，漂亮啊！